天堂鸟啊，那天堂鸟呢是属于亚热带长日照的植物，原产于非洲南部。那最高的天堂鸟呢可以高达5、6米这个样子啊。那在热带地区呢，比方说在这个中国的南方啊，通常我们可以看到它们是被重植于院角，用于庭院造景啊和花坛花径的点缀啊。那么在北方呢，或者是说在我们加拿大这样寒冷的国度呢，就只适用于室内栽培。那由于这个室内的光照呢和温度都达不到热带地区的生长条件，所以呢，它们的高度一般都是在1米至2米之间啊。它们的根部呢是比较粗壮的啊，叶子呢一般是对称生长，长椭圆形，可以高达1米啊。那宽度呢也可以达到70到80公分这个样子。叶柄呢通常是比叶子长出2倍，那中间呢会有这个纵向的一个凹槽啊。它们喜欢温暖湿润阳光充足的环境，非常的怕冷畏惧严寒。这个生长的环境的温度呢，最好是高于10度啊。那它们要求排水良好，而且疏松肥沃的沙壤土。天堂鸟呢，四季常青，叶大枝美，而且这个花型奇异。它的花梗的长度呢和花叶的长度呢一般是差不多的啊。它的这个花苞呢是绿色，边缘是呈现出红色。长度大约是15厘米，花朵外花片是橙色的，那内花片呢是天蓝色的，花型呢比较特别就像是仙鹤眺望远方一样非常的漂亮。那它的花期呢通常是在秋冬季，可以长达100多天那么光照呢对于天堂鸟来说是非常重要的像我身旁的这一棵呢就跟了我大概有4年的时间了个子长了不少，但是呢，我没有见过花那究其原因呢，是因为我把它放到了我的这个 dining room 靠北边的窗边是完全没有光照的。我是刚刚把它挪到了这个楼上的这个位置。这里呢，我有一个天窗然后下午的时候会有阳光直接打到它的这个叶片上。我想呢，如果就是把这个温度呢、光照等条件都控制好的话，那1年之中呢，都是有可能开花的那单朵花期呢，可以长达1个月之久。